这个五伏了，这是中间，哎，怎么变了？你定住了啊，不对，五伏。对啊，是边那条吧？是的。它一共有几个针脚啊？哎，这包讲第五伏。对啊，中间那条吧，应该是。对吗？你来这边上，啊，来这边上，来这边，来这边上，行，怎么这边上？来这里，来这里，上里面。哦，在这边扎啊？你让我插头，到这里插头。哦，对，怎么弄呢？这个你不要弄到里面的插头，弄里面插头就会把传感器搞歪的，有空气的。你要弄只能弄这边母插。我这边怎么弄呢？这针脚好对吗？哦，对的。我是把这个正负引出来。那你要有针脚引啊，你有那个插针吗？有啊，你插针。但是你一个啊，你一个。有，我插点。干嘛这样子？要反正你引那个脚，你主要把它信号电压改变了，让它不在那范围以内就行了。你这个太大了吧？断电的是呢。啊，对，不要碰到把它转个伤了。这个插针外面有没有发东西啊？不要两个胶碰在一起。会这样，加大一点调像，脱一点皮，你这样你看对地看它是不是有脱皮了，他说他要看到呢。你忘的话，你是忘这个吧？想忘这个插头也忘了，插头也忘。哇，太早了，很早很早。你应该有倍胜数嘛？哎，老师呢？哎呀，做出炸不成功的。为什么他不去4S店呢？去了，去了又回来了。我客户不会去了4S店。我弟开过去的，他说要先弄的，来，我说这做上是不是新的吗？是蠢。这个是可以做的。这就是要忘这个东西的，这只是一个处理，这只是个。哎，拿着，处理它是用这样的做法，最主要是这个东西。那这种可能就是说，他像素供应商不认为是他的问题，所以他要走这一步，这就是扯皮。然后这个传感器供应商又不认为是他的问题，他认为像素问题，把这两块再扯皮。所以说啊，你这处理了不行的话，你就把两个一起换掉，知道了，就是这样啊。问题说，我不管你们谁的问题，反正你要给我的客户解决问题，我可以让他处理一切，不行的话，我要求两个都换。那是两个，他不是3个针脚吗？还差一个。我另外断它了，我才会断它，开始断了。可以试一下，会不会爆断？这样。这两个不要接着，不要短就行。没短在起来，这样。那是你现在去关上钥匙，然后再开。来，这堵了。